列的条件是常用的是什么？重复的列，我可能要把它删掉。比如比对一下啊，很多重复的列，我把它删掉。但是你用人工来删一定很麻烦，或者是什么呢？你有空白列，你要把它删掉。哦，或者是说呢，你有哪些资料你不要，你要把它删掉。类似像这边，那最重要就是说你要学会几个重点。第一个，那个你要知道，列的物件名称叫什么？我们前面学过 sales 储存格嘛，range 是范围，那这个列的话叫 row 加 s，rows 因为它很多列，哦，刮胡哪一列你要删掉就点 delete，哦，不过呢前提是你要知道说哪一列你要删掉，你要做逻辑判断，还有呢你要把某范围的资料做比对完之后再删除，那你可能要跑个回圈，哎，比如说一个抓出来比对一下，哦，比如说我要删除的。是标准或者过瘦，我要留下过胖的只有两个，所以删完之后剩两个，诶，那他怎么做哈？首先第一个啦哈，就是我刚刚讲回圈范围，啊，前面我们回圈范围是 for i 等于4到最下面一列，不过跟各位讲一下哈，如果你要删除的话，有一个要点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今天删掉，如果我从上面往下删，第四列要不要删？要，所以把第四列删了。那第四列删了之后，我应该等一下删第五列。可是如果你从上面往下删的话，那第四列删掉之后怎么样？原来的第五列怎么样？跑到第四列去了。那怎么办呢？你变成你删掉一列，你还要再减一哦。不过加一减一其实我觉得颇麻烦，不如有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就是说哈，干脆我倒过来跑回圈，for i 等于是3到4。那也就是说，我今天删掉这个，删掉这个，你会发现我删第13个，对不对？删掉之后，后面我要再删第12列，可是我删掉第13列，你会发现12列还在嘛，位置也不会变动，有没有？那我接下来删第12列，所以12列删掉之后的话呢，再删第11列，哎，11列也没影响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在 Excel 里面呢，如果你 VBA 里面哈，只要牵涉到删除。某些物件的话，我都建议你倒过来，从后面到从大到小。哎，不过我们前面回圈有讲到是从小到大，没讲到从大到小，所以这里面的话，可能你要学会，第一个是 rows 物件啊，第二个删除，第三个就倒过来就对了。那怎么做哦？接下来，不过在做这个动作之前哦，我是建议你可以把这个复制一下。因为我刚刚讲过它不可逆嘛，所以如果你没有复制，删完之后就没有了，回不去了哈。所以第一个先复制，第二的话一样在 VBA 里面做什么呢？跑一个回圈，那回圈的范围呢，基本上是 for i 等于大到小，所以基本上我插入一个叫删除，删除列好了，程序里面名称也许叫删除列哈。那这边的话把那个名称输入上去，删除列哈。那当然哦，如果你以后要删除栏也是一样啊，反正就是 rows 改成 columns 加 s，columns 哈、哦，那做法基本上是一样，一个是横向，一个是纵向哈、哦。那我们一个 sub 删除列按确定，那这个删除列里面哦，第一个我讲过回圈一定要颠倒，所以我基本上呢可以什么 for i，假设我用13哈、哦，for i 等于哈、哦、i 等于13到。什么呢？到那个我们的四哈、，for i 等于 OK，然后记得哦，Enter 两下，Next，那、请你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越来越多，那后面不用加 step，可是你越来越少，记得一定要加一个 step。step 是它的等差，差多少哈、差多少预设是一啦，所以一二三四你会发现，如果说你不是。那个等差一的话，哦，那你就要加一个 step。如果相差多少，负一有没有？负一意思是什么？越来越少。意思是怎么样？哎，13，帮我再减一，再减一，所以它会越来越少。增加一个什么呢？增加一个 step 负一哈。然后做什么呢？判断一下，判断什么呢？哎，如果哈，那个资料里面不等于，哎，因为我要留下是过胖，所以我逻辑可以怎么下比较好？这个三，应该是倒过来哈，应该是这个三，这个不要删，所以哈，逻辑应该是吧？如果那个储存格里面的资料，当什么情况下删呢？
不等于，哎，对，最简单嘛，对哈、哦，不等于过胖，应该会叙述了哈、哦，或者我刚刚本来想说等于标准或等于过瘦，我感觉好像这样有点程式写的比较多，所以怎么写最简单哦？你就用那种逻辑哦，因为结果一样嘛，干嘛写那么多哈、哦、？OK，所以呢，接下来的如果不等于哦，所以 if 什么呢？哎，那个储存格里面的资料哈、哦、，sales 哪一列呢？一样是 I 列，哪一栏呢？哎，我们也许是我刚刚是哪一栏？哎，L 跟 K 都可以了哈、哦，不然我们就用那个 K 好了哈、哦。K 栏里面的资料，假如是不等于过胖，好、哦，然后呢，我就直接怎么样把它删掉，then。End if，啊这边就没有，这边就不需要 else 了哈、哦，因为就不是过胖，三，啊三怎么写的哈、哦？就是 rows，刮胡那一列哪一列？I 列嘛，因为它现在跑的就那一列嘛，啊那一列就是 I 这个变数，删除的话就点什么 delete，好、哦、OK，delete、okay, 应该会拼了哦。如果不会拼的话，看一下键盘，上面有个 delete 键哦。OK，上面字就一模一样啊，一样哦。如果你要插入列的话，就 insert 不会拼，键盘真的也有一个 insert 一样的名称呐、啊、哈、哦。delete OK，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写完了，应该可以看懂这个逻辑了哈、哦。啊，其实程式写来写去，不外乎就是回圈，不外乎就是逻辑判断哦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顶多就是什么呢？顶多就是你要做什么事情。那今天又多讲了一个叫做列的物件，哈、哦、，OK，哪一列哦，哈、哦，那所以呢，列那一列把它 delete 掉的话，那我们接下来哈、哦、就直接来试一下。但如果你不确定的话，我是建议你可以逐行跑啦，哈、哦，逐行的话呢，就是按 F8。我当然你在执行的话，先不一定需要做按钮啦，因为有的时候哈、哦。像这个工作，如果做完之后呢，你就等于是就把它关了。那其实有的时候不一定要需要做按钮，好、哦、像我有时候删除做完就算了，我要的是后面的动作。我可以按 F8，哦，F8，它就游标放这个删除列的 sub，F8，哦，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 I 哈、哦，它会是13，那所以呢，我就从 K13 里面抓，是不是啊、K13。是不是那个？哎，13，哎，里面是空的，多一个，应该是12才对啊。不过没关系了哈，反正我就这个是，等于它把它删掉，OK，delete。好，然后呢，在12，是不是它也不是过胖？所以12列删掉，那11列删掉，哎，有没有以此类推？所以你会发现哈，当第8的话跳过，当再来的话呢，就是第7删掉。那第七会往上哦，然后在第二，这个跳过，第二，然后第一，哎，删除了，最后就跑完了，OK 哈、哦，所以你会发现呢，最后剩下来的就只有过胖的部分了，其他就删光光了，哦啊，但是特别注意哦，刚刚提过哈、哦，这个是没有办法复原的，所以你现在按 Ctrl Z 哈、哦，它不会理你，因为已经删掉了，所以尽量怎么样，你要做这个动作之前哦，自行先复制一个工作表。好，然后再开始练习，不然的话，删完之后就没有了。OK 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因为练习，先跟各位讲，因为之前就是没先讲，就同学删完之后，老师那接下来怎么练习？没有了哈、哦，就没办法练习，所以可能要关掉，也许你重开，可是又没有存档哈、哦，那就麻烦了。所以这个地方可能要特别的注意，删除的话，那其实这个删除列还蛮实用的，因为蛮多地方哦。如果你不会用 VBA 帮你判断删除的话，哇，资料一多哈、哦，你总不可能一个慢慢看，慢慢看，然后慢慢删，你不要的东西删。那可是如果你用这个方法的话，其实哈、哦，跑一下回圈呐、啊，以后改一下就好了。那所以逻辑非常简单，就是哪一些是你要删的啊？但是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就这个回圈哈、哦，一定是反向的，哦，反向回圈，然后判断哦，并且做 delete。另外的话，还可以做那个 insert，就是插入空白。因为其实之前也蛮多同学说，老师我的工作里面呢，需要在每一列下面自动帮我插入空白列。
可是呢，将来我要输出报表，就又要动态的再帮我把那些空白列删掉。它以前都是手动的，我说你按一键完成就好了，啊，基本上也是这样子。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我们后面哈，在下一阶段有一个那个什么呢，在下一阶段的练习题里面，就是逻辑函数的下一个，就是日期与时间函数哈，这个里面的话也有一个类似的范例，所以这边的话，我们在下一个阶段日期与时间函数会做一个年历出来。那这个年历的话，哈，因为做完之后，我缺一个什么呢？缺一个就是我需要在底下呢插入一个空白列。这个空白列是做什么呢？可以让我增加行事历。哦，那我要怎么做？哦，这个当然我可以插入一个空白列。另外后面还可以学到哦，插入空白列之后还可以再调整列高。啊，因为同学说，哎，老师，我希望插入空白列之后呢，如果还要再调整列高。那手动再来调一次很麻烦，可不可以插入空白列，顺便调整一下列高？那我设定多高，它就多高。哎，这样的话就还蛮不错的。好，所以这个下一个阶段还会再讲到有关那个列的这个部分的应用。好，其实还蛮多的。然后下一阶段这边有个综合练习题。好，那我如果希望怎么样？哎，我给第一天，我希望向右向下，只要很简单的动作。就可以帮我把一整年的年历产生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可以自动帮我增加我需要的空白列数，那我可以在底下输入我要的行事历。然后最好你可以针对不同的客户、不同的工作需求，你可以建立不同的年历、行事历。哎，这样的蛮实用的一个功能哈。OK，那是要怎么做了哈？我想请各位哈，你。试一下那个，这不过因为时间哈，大概剩下3分钟，好，所以这个大概开个头啊，里面大概会需要知道几个比较重要函数，像 DATIF、EDATE 函数等等的，哦，那回去的话也可以先试做看看。那再来，我们刚刚讲到那个综合练习题后面还有一题啦，不过这一题哈，给各位当练习题，哦，比如说我今天呢，我希望。找出今天日期，哎，就 today 嘛，对，插入函数，里面你可以用什么呢？用那个日期时间，你可以用 today，today 里面的话呢，抓出今天日期。那它的年龄怎么算？两种算法，一个是把它的生日前面年的部分抓出来，跟今天的相比，所以今天的有没有用 year 函数抓那个？减掉生日，但是这种减法会有个缺点，就是他如果生日还没到，还是会多算1岁。所以如果你要什么比较精确的年龄的话，你可能要用一个函数，就是下一个阶段会讲的那个 DATIF 函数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，如果比较精确的啦哈，你应该是用那个等于什么 DATIF。但是这个 DATIF 你想说，哎，老师你为什么要自己打？很抱歉，他没有加到清单里。主要是因为这个函数是 Lotus 123的专利，它没有办法帮你加到清单，但是它可以相容于 Lotus，所以它可以用打的，但是不能插入函数。那可是问题，这个函数太重要了，没有这个函数，很多事情不好做哦。所以你可以用 DATIF 前刮胡，哪一天？哎，前面的日期是生日，逗点跟今天比较，比什么呢？比一个 y 的字串哦，前后要加双引号。然后待会把那个 F2 给锁起来，好，然后打勾啦，就可以算出年龄。OK，那如果说我今天老人津贴的请领条件有总共两个，一个是要90岁以上，一个是要住在台北市或者新北市或哦，OK，所以变成说哈，这个题目里面就是要在交集里面。还有一个连级，哦，所以这一题比较难的地方在这里，哦，所以你可能就是 and 第一个条件，然后呢，可是里面的逗点之后呢，你可以再加个 or，所以 and 里面还可以加 or，OK，应该可以了解了啊。如果有符合你就 yes，反正就 no 就 OK 了。啊，同样的方法哈，你可以把它视作出 VBA，啊 VBA 我们今天不是有做了总共有3个按钮嘛，对不对哈？1、2、3，所以哈一样的方法。
也可以，请各位把那个后面的加上去哦，那就是今天的练习题哦。啊，其他的话应该大概是，啊，删除的话大概就这样。不过哦，你发现那个删除列删除之后有没有那个按钮变这样子？所以如果你要避免不要变形的话，有一招哦，按右键控制项的格式，它里面有个叫什么摘要资讯。大小位置不随储存格改变，这个一定要设定哦。如果没有设定的话，它一删除，那个按钮就会马上变形哦。这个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。那其实细节大概这些啦，所以回去的话哈，请各位哈再试做看看哈。所以今天主要是把那个表单的部分完成。不过表单那个东西实在是相对的还是比其他的还来得复杂哦。不过我大概有把比较重要的要点跟各位做说明，啊，主要还是回去一定要多找一些练习啦，好，OK，尽量哦简单的输入啊。第二个就是综合练习题里面的多增加多讲一个删除列的这个功能哦。啊，下一次上课的话，我们就要来看日期与时间函数相关的部分。OK，那今天的话哈就先讲到这里哈，OK，那影片。